小伙偷偷溜进女神的房间，闻着女神的狐臭，瞬间情不自禁，觉得不过瘾的他想要霸王硬上弓，却苦于作案工具不太行，于是掏出手机想要记录下女神甜美的睡颜，却不料快门声惊醒了女神。你为什么拍这些照片？你是我女友，为什么不行？我只是在假装，我想帮助你，不要再被别人欺负。不久前，小伙因为脸上的胎记饱受同学们的欺负，直到美女空姐林梦的出现，她几个巴掌瞬间解决了小伙的噩梦，成为小伙心目中当之无愧的女神。并且林梦为了让她不再受人欺凌，决定假装成她的女友，带她找回自信心。可不料两人的相处中，林梦对她太友好，导致小伙越来越上头，他竟趁林梦不备偷拍下他的私密照。林梦发现后想要好好劝导他，却遭到小伙的威胁，如果你要跟我分手，我就把这些照片抛到网络上。林梦完全不在意小伙的威胁，当他看到小伙真的将照片发到网上后，也只是冷冷地看了他一眼。可令人意外的是，林梦当晚竟离奇遇害了，小伙在楼下看着他的尸体悔恨不已。而他们的邻居张泽东竟在不久之后突然找上小伙，张泽东询问他是否知道谁最有可能杀了林梦，不料小伙竟在怀疑张泽东的女友小鹿，他曾目睹小鹿刮花林梦的跑车。表情太恐怖了，他根本对林梦姐姐恨之入骨。真的了解你女友什么样的人吗？张泽东完全不相信小伙的话，毕竟他和女友相识十载，怎么可能不了解他的为人。可当天晚上，张泽东去接打工的女友下班时，竟发现她买了和林梦一样的长裙，并且和陌生男人在一家高档餐厅约会。他没想到往日温柔贤惠的女友竟还有如此不为人知的一面，于是当晚回到家后就询问她，到底在干嘛？在选你啊，选你跟林梦做一起。不久前，小鹿还在为了男友的演员梦身兼数职的供养她，但当她翻看男友的手机时，竟发现男友和林梦的亲密照。她不相信自己的十年青春竟为了狗，于是小鹿找到林梦旁敲侧击，可林梦却直截了当地告诉他，你知道你家东东每次看到我都用怨言想要把我吃了的样子，不要太相信男人，受伤的会是你。小鹿完全不相信林梦的鬼话，可不久之后发生的一件事让他不得不接受这个现实。有一天晚上，张泽东直到后半夜才回家，并且第二天就有人发现林梦惨死在家中。我没有杀林梦。你没有杀他，你走，干他。小鹿要求张泽东去自首，否则不会原谅他。事到如今，即使张泽东知道自己是个替罪羊，可面对警方怀疑的目光以及女友的离开，张泽东产生了自暴自弃的想法。不料这时他却收到了小鹿寄来的快递，保安阿胜为了辨别在上面贴上了纸条，可上面拓印出的空白字印让张泽东震惊不已，于是他连忙给阿胜打去电话，他称自己正在港口散步，离小鹿工作的地方并不远。可当张泽东问起纸条的事情时，阿胜直接挂断了电话。不料第二天，张泽东竟接到了阿胜的死讯，警方是根据两人的通话记录找到他的。警员翠花也很奇怪，张泽东一直说自己跟命案没有关系，但每件事情都会莫名其妙牵扯到他，接着证据又会巧妙被掩盖掉。如果你是无辜的，说出真相。张泽东为了摆脱嫌疑，将昨晚发现的纸条交给了翠花。警方确实调查到阿胜最近的账户中有大笔资金存入，翠花立刻想到阿胜很有可能是在勒索凶手，可这名凶手到底是谁呢？阿胜是抓到了凶手的什么把柄呢？张泽东来到阿胜家想要寻找答案，可他们家被翻得乱七八糟，只有阿胜的妻子刘平跌倒在地痛哭。原来阿胜生前经常利用职务之便偷拆住户的快递，贵重的物品留下便宜的则原封不动。现在阿胜遇害，事情败露，住户们纷纷跑来讨要说法。面对这种情况，张泽东只能尽力安慰刘平，并称阿胜可能给他和未出生的孩子留下了一大笔遗产，并询问刘平是否知道此事。我记得阿胜有次喝醉回来，在那边乱编乱唱的，还说贵重的东西都在东东那边，不会是指你吧？张泽东立马回到家翻箱倒柜，却没有任何发现。可这天深夜，张泽东发现邻居小胖竟在冒雨为他清理被涂鸦的海报。为了让小胖早点回家，张泽东撕掉了自己被涂鸦的应援海报，却意外在柱子上发现了一个小洞，里面不仅有金银珠宝，还掉出了一把车钥匙。莫非这就是阿胜所说的贵重东西都在东东那边？那这把普通的车钥匙会不会就是阿胜用来勒索凶手的？张泽东立即拿着车钥匙沿着停车场挨个开锁，可不料他刚找到车子时，旁边突然窜出另一辆车撞晕了他。等张泽东再次醒来时，发现自己在一间废弃仓库中，而绑架他的人竟是邻居陈金河。为了让张泽东死得明白，陈金河交代了事情的真相，
他和妻子的婚姻早就没了激情，可林梦的出现让陈金河的内心再次升起了爱欲，但身为人师表德高望重的他不想留下婚内出轨抛弃妻子的骂名，所以他不想为林梦负责，可林梦不愿就此放弃，于是他时常跑去陈金河家，当着其妻子的面引诱他，甚至毫不知情的妻子还热情地留下林梦吃晚餐。陈金河明白再这样下去林梦会把事情越闹越大，于是便对他起了杀心，趁着林梦注射排卵针的时机偷偷给他注射了慢性毒物。当晚去林梦家查看成果时却意外撞见了昏睡的张泽东，于是他直接掐死了濒死的林梦，伪造现场将一切都嫁祸给了张泽东，并将林梦的手机放在了张泽东车子的座位下，警方这才会根据手机信号查到他。而保安阿胜无意中发现了陈金河与林梦之间的关系，于是多次威胁勒索他，陈金河忍无可忍便将他一刀割喉。而他今天将张泽东绑到这里就是为了让他顶下一切罪名。泽东，我很抱歉，如果你畏罪自杀这一切就结束了。此时的警方竟意外得知林梦从不喝威士忌，可林梦遇害当晚用的酒杯里却检测出了威士忌的成分，也就是说凶手所做的这一切都是为了嫁祸给另一个人，而这个替罪羔羊很有可能就是警方之前怀疑的张泽东。赶快想办法找到张泽东，说不定他知道一些什么。可当警方根据定位找到他时他已经命悬一线，不过昏迷前他向警方说出了陈金河的名字，警方立即赶往他家将他逮捕。本以为终于找到了案件真凶，可陈金河在审讯中矢口否认杀人罪行，他称自己已经胃癌晚期，生命只剩下一年的时间了，怎么可能会为了嫁祸他人这么大费周章。反倒是张泽东，他现在是炙手可热的大明星，做的坏事如果被发现的话损失惨重。我看过很多的学生，越聪明的人他越爱说谎，他要把所有的错都赖给别人，他要借机逃避所有的处罚。警方现在没有任何物证，他们也不确定究竟谁在说谎，而警方大规模搜查才找到的凶器上提取到的指纹竟不属于任何一名嫌疑人。而张泽东得知此事后想起了女友小鹿，林梦因冻卵常常需要注射排卵针，可他自己害怕疼不敢下手，于是常常找别人帮忙，之前小鹿也帮他注射过。张泽东此时才明白这场局中局针对的不只是他。可这时陈金河的妻子黄老师找到张泽东。你到底来干嘛？金河没有外遇，外遇的人是我。黄桂芳称他与林梦大学同在田径社，几番接触下来两人情投意合便确定了关系，可即使他们关系再好却逃不过毕业魔咒，最终分开。不料十年后两人会住在同一栋公寓，于是旧情复燃。就在黄桂芳决定为了林梦离开丈夫抛开世俗时，林梦再次狠心提出分手，并频繁接触社区里的其他男人，黄桂芳彻底死心回归家庭。可他也因此记恨上了林梦，于是在他的排卵针中下了毒，之后发现林梦还在痛苦挣扎时更是狠心掐死了他。可让他没想到的是，丈夫得知他所做的一切后坦白自己得了癌症所剩时日不多，主动帮他收拾了烂摊子。你为什么要告诉我这些啊？因为必须要有人结束这一切。和张泽东猜测的一样，凶器上的指纹确实是小鹿的，这是黄桂芳故意设下的陷阱，他以此威胁张泽东承担罪名，否则就将监控视频发给警方，未免无辜的女友牵扯进来。张泽东无奈拦下罪行，和小鹿进行了最后一场约会后，他开车送女友回家，却在暗中拨打了大伟的电话，称自己在林梦的排卵针中下了毒，想要嫁祸给别人，却不料踏入陷阱的竟是小鹿。确定大伟听清楚全部内容后，他将小鹿带到树林中，掏出匕首。对不起。张总，别动！警方及时赶到，带走了张泽东，并在第二天带他去指认现场。不料一旁的小胖发现那晚他和张泽东找到的钥匙竟在黄桂芳手中，这辆车的行车记录仪里记录了林梦和黄桂芳纠缠的全过程，而他为了留下念想从没想过删除。翠花瞬间明白这就是阿胜威胁凶手的把柄。黄老师，你怎么能让无辜的人背下所有的罪？眼看事情就要败露，陈金河站出来承认了罪行。不是你杀的。是我杀的。不是，钥匙是我拿的。原来小杰很久之前就发现了母亲和林梦的关系，于是他找到林梦讲出了爸爸的病情，恳求林梦不要抢走妈妈。心软的林梦这才和黄桂芳提出了分手，可当他发现妈妈要给林梦下毒后，偷偷的将瓶子调换了回去，不料黄桂芳根本不舍得对林梦下毒，早在小杰之前他就已经换回来了。等他得知小杰的行为后，一切都已经晚了，他想要叫救护车，可林梦知道自己已经来不及抢救了，为了不让小杰背上杀人罪名，林梦让黄桂芳掐死自己，
嫁祸给张泽东，至此案件真相大白，而触犯法律的人终将要为自己的罪行付出代价。专注解读影视悬疑案件，我是夏侯，关注我下期更精彩。